排除万难抵达红珊瑚，还没坐稳，钓友的一件新装备便吸引了我们的眼球——遥控打窝船。虽已不算是什么特别新鲜的高科技了，可是，在平日里也并不多见。至于为什么会在红珊瑚使用起打窝船，其中还是有不少的渊源。各种原因，等到放干之时，真相就会浮出水面。这是300米的线，你们都放到270、8了，这个打我今天打干是打不了了，只能用你们的船了。关键是我现在来临时的3、2天不一定有鱼，就是我现做窝子不一定有鱼，因为你们把这个鱼啊都调到前面去了。你看像你们的水库，你看这一下过来，这平平的过去，出去100多米了才1米多深，出去200多米才200多深，才2米多深。刚才说2.3米是吧？230米2.7米，对吧？你出去230米了才2.7米深，所以你要如果不是用抛竿，你手竿就没办法钓。你说你只能是用抛竿。离岸200米的位置，竟只有2米水深，这样的情况在节目中还是第一次出现，难怪打窝船派上了用场，而其意义不仅是打窝了，还兼顾了抛竿的任务，更高，但远度较打窝船有很大的差距。这一战，看来我们要玩点不一样的了。